别以为女明星们身材有多完美，其实聚光灯下，只要脖子长得好看，穿什么都比别人漂亮。你信吗？以下几位女明星身材没那么好，但是却因为拥有天鹅颈，显得格外漂亮。我们也可以通过他们的穿衣经验，让你的天鹅颈早日为你的形象加分。前阵子的上海电影节，周云云单风轻的露面却上了热搜，云云全凭她的这副天鹅颈，不顾形象的大笑也这么美，多亏了这修长白皙的颈部。我们来看一组动图，感受下拥有一副天鹅颈，气场2.8米全开。但女神曾经也有黑历史，这是09年的照片，因为选错了裙子以及搭配，整个人看起来头大比例不均，脖子也没现在看起来这么纤细精致。没错，旁边那位是谢霆锋。国内女明星拥有天鹅颈的还有江疏影，同一件礼服之下，拥有天鹅颈的女人会自带气场，钟楚曦的颈部线条也很美。我们再来看一对国外明星，范宁姐妹姐姐 Dakota Fanning 是这样的，没脖子探颈都显得特别没有气质，礼服穿的再好看都没用，但有时候穿对了是这样。妹妹 Dakota Fanning 的身材呢，脖子粗是硬伤，脖子的宽度看起来和脸型一样，但穿对了后怎么看都是惊艳。看了这几位明星 look 后，是不是被天鹅颈的反差术震惊到？那么对于肩颈部位线条不那么完美的女性来说，该怎样选择合适自己的上衣呢？我们列举了亚洲人普遍存在的问题，跟着选就对了。V 领让线条拉长10公分，很多女生穿衣服时会不注意自己的领型。以秦海璐为例，没有肩线的 T 恤让肩膀看起来像溜肩，别提天鹅颈了，脖子看起来都短了一些，还将人显得头重脚轻。但如果穿上件 V 领衣型，看上去就会有气质许多。一般来说，特别是对于颈部曲线不那么完美的女生来说，V 领设计在款式上的选择一定要以极简风格为主，简洁大方，拉长颈部线条，越是简洁越会若有似无的露出性感的 V 领曲线，大面积呈现的肌肤会视觉转移，可能你没有天鹅颈却有着天鹅颈的气质。说句实话， V 领真的会将颈部线条拉长10厘米以上，对于上班族来说，在夏季 V 领的连体裤会非常合适，看起来既有气质又干练时髦。此外，在 BCBG Max Azure 2018春夏 lookbook 里，这样的 V 领西服外套也很适合正式场合，里面穿件打底衫就 OK。 老板看到你这么穿心情一好，涨工资也说不一定。很多女生都说在夏季我有蝴蝶臂，脖子曲线又没那么齐长怎么办， V 领加工挺秀就可以解救你。L. Fanning 就是这么做的。手臂不细的范冰冰从来不穿高领，露出修长的颈部是她必穿防水台走红毯的另一个秘诀。作为日常搭配来说，我们选择这种不那么夸张的泡泡袖就好。单品推荐 KLITA 薄纱超长连衣裙，参考价格啊 4268CNYTHEOLY， 条纹短布超长连衣裙，参考价格1171CNYBALMVIN， 纽扣细节皱纱连身裤，参考价格21621人民币。肩宽姑娘就别好好穿衬衣，一码丝纯为例，其实她属于肩宽类型的女生，虽说有宫廷秀的细节，但没有 get 到我们上一条说的 V 领这一要点，所以看起来整个人壮硕了一圈。其实她时髦的时候是这样的，衬衫别好好穿，胡乱一穿最显颈部。于是我们总结出一点，不好好穿衬衣对天鹅颈来说很重要。其实我们会发现马思纯多数的衬衣都是斜肩设计形成的三角区域，会将肩膀衬托得更加有曲线且纤细。一般来说只需要开几个口子就好了，不用像时尚买手 Polina Halimi 第一张图那么 drama， 所以衬衣敞开耳到三颗纽扣就好，简简单单就很时髦吸引眼球。同时值得注意的是，如果你想呈现纤细的天鹅颈，那么我们建议不要穿着太厚
或者聚拢型的 bra 轻薄的蕾丝内衣穿着就会很高级。用今年特别时髦的日式束腰搭配衬衣来凸显天鹅颈就非常完美了。颜色上，清新的冰淇淋蓝就很应景。在夏天，多数衬衫都是以棉质为主，难免会出现这样在手臂或背部鼓出的情况，有时候挺也行增肥的。像 Amber Heard 这样的选择就特别好，轻温柔的丝质面料会更加垂坠显瘦。真丝衬衫在夏季显天鹅颈是首选，在真丝衬衫的颜色选择上，深色系是首选，不会出现汉字的尴尬情况。这样穿，脖子能不像天鹅吗？单品推荐 JACQUEMUS 结实纯棉衬衣，参考价格2640 CNY QUIPMENT 四段衬衫，参考价格1349 CNY JIDA Ackman 条纹喇荒缎布衬衫，参考价格4400人民币方领和吊带，你不穿会后悔。很多人会说，我穿了吊带了呀，为什么脖子还是显得那么短？可能你犯了 Chloe Grace Moritz 这样的误区，微胖身材选择了过宽的肩带，或是肩带离脖子太近，化成下面这身就感觉有气质了许多。微胖身材选择宽一点的肩带就非常好，带着丝丝复古气息。而 Amber Heard 这样的宽肩带上衣适合骨感系的 AC Cup 女生。今年流行的方领连衣裙可以说是救了很多女生的命，适合任何苹果型、梨型、沙鹿型身材的女生。大面积的肩颈裸露转移了所有视线，即使你有些微微的肉感，它也能帮助蜕变。这是 Blake Lively 方领型很适合印花连衣裙，穿上它似乎就像一位倾国倾城的大美人。即使穿着素色的方领连衣裙，回头率和高级感也会高过左边那位。对于度假来说，穿一件方领短上衣就够了。在 For Love Amp Lemons 官网，这款方领连衣裙只要1474人民币，好看又时髦。这款方领短上衣1000出头就可以拿下一件。除此之外，吊带也是显露天鹅颈的功臣之一，不过它需要上半身偏瘦的女生穿更好看。这位澳洲的博主 Sarah Donaldson 身高165厘米，体重有120斤，不重全长在了下半身，但穿起吊带衫来看起来却只有100斤，显瘦显骨感哦。一件时髦的吊带连衣裙穿上去度假再好不过了。像这款 Four of Damp Lemons 的吊带连衣裙只要288美金，学会了吗？悄悄变美的秘诀就是这么简单呢。这个夏天赶快露出你的天鹅颈去增加回头率吧。